逆战手游、CF 手游和 COD 手游上个月谁的流水比较高呢？很多小伙伴都关心 CF 上个月的流水掉出前10了没？完整版的排名明天给大家发。先给大家看看大家比较关心的几个游戏上个月的排名。首先是 CF 没有掉出前10啊，不过它是排第10，是1.54亿。相比上个月 CF 甚至还上涨了很多。但其实相比去年，它已经下降很多了。在往年的1月、2月 ，CF 都是排前3的。今年竟然第10了，不过他的好兄弟 COD 手游就比较难了。上个月的手游流水，它是排第97名，差一点就要掉出前100了。上个月呢，它只有1161万的流水，跟它差不多惨的还有崩铁和原神，之前的前3扛把子，但现在崩铁已经变成第80多名了，原神直接没找着在哪儿了。同时联盟手游也掉得很惨，来到第16名了。然后逆战手游上个月呢是第24，5300万多点，跟 CF 还是没法比的。但上个月逆战手游好像是月中才出来的，不然数据应该会更高一点。然后 FPS 手游还有暗区拓围和三角洲，暗区呢是排第33，4100万，三角洲上个月也从第2掉到了第3，第2呢又变成吃鸡了。不知道为啥三角洲上个月的流水下降的特别严重，相比上个月下降了将近1半。那么完整的排名呢也快做好了，感兴趣的兄弟们可以先点个关注，明天给大家发。